最近是葉倩文61歲正日生日，她在社交網上分享了多張她和老公阿 Lam 以及好朋友為慶祝生日的相，她還寫了近4000字的長文，從大她和老公到湖南參加青春不息的經歷，又透露了今年曾經確診新冠肺炎，有發高燒和咳嗽，還傳染了給家人。在她的慶祝生日大合照裡面，可以見到她的好閨蜜朱玲玲和她老公羅康瑞拍住拖咁贺寿，虽然朱玲玲只系化咗个淡妆，而且企喺最边边，不过浑身散发出优雅高贵气质嘅佢，仍然非常之抢镜。